对啊，那个因为很多你看在外面还在拍照，然后他们准备下半场，所以我们就要把铁花村的男人找上来了。哎，村长，快点！对，我们今天来玩那个大杂烩，不是？村长还有我们的音乐总监杰任。流行是不是昨天玩的？你是跳腿舞的？听一个日本朋友的，能不能唱日本歌？哪一位？能不能好的。哎呀，こんばんは。はじめまして。怎么讲这样子？啊，会好了吗？唱这个阿美族的歌。
很多，尽量喝。